小黑鱼一条啊，看老铁们，直接叼到嘴，牛不牛？带不带劲？双击关注看直播。它水里一条鲤鱼，来鹰嘴取鱼，给它取出来，看，吐出来了吧？鹰抓的野生鱼啊！点关注看直播啊！还有一条呢，它那个小毛刀也给它吐出来了哈。点关注看直播啊！上来了啊！上货，老铁们，还咬着不放呢。小漂亮，带不带劲？鱼鹰捕鱼啊！就它抓上来的，这个小鱼鹰抓上来的啊，特别牛。点关注看直播。哎呀，从底下都看见了，水清，1、2米都看见鱼上来了，在水底。看上货啊！一个小鱼鹰抓到那条鱼，然后别的鱼鹰一拥而上了啊！这条有个5斤，看活蹦乱跳的啊！大鲤鱼这个4斤多，漂不漂亮？兄弟们，带不带劲？点关注看直播啊！微山湖上鱼鹰如是捕鱼，鲤鱼有个4斤左右这一条，漂亮吗？就是这么把鱼抓上来的啊！看这大鲤鱼，哎呀，漂亮，直接锁喉了啊！咬到鱼的鳃里面去了，看到了吧？狠不狠？牛不牛？还有没有脾气？我就问你还有没有脾气？带不带劲？点关注看直播啊！鱼鹰捕鱼非常壮观，老铁们啊！丝网抓了一条鲫鱼，然后鱼鹰抓到鲫鱼了，渔网又套到鱼鹰了啊，这有点乱，看到了吧？看，把鱼鹰扔了，把鲫鱼一理，对，挂走了。双击关注看直播啊！鱼鹰抓的野生鱼，老铁们，一望无际啊！鱼鹰捕鱼，看来了，黑鱼一条，小黑啊！抓影，有时候抓影。